啊，很高兴你能来，我有些话想和你说。还记得那天训练后，我感到十分疲惫，突然你就像天使般降临在我身边，浸润了我那干涸的内心。配上你那串黑珍珠，你比夜空中的星辰还要闪耀，可爱迷人。冷若冰霜的你，热情似火的你，都令我如痴如醉。不用我多说了吧，不管你说什么，我都不会放手的。你已经属于我了，我的全糖真奶大杯。